抢先带来关心新闻焦点。泥沙台风受到北方高压影响，移动路径持续修正，最快明天清晨就会发布海上警报。鸿海董事长郭台铭在美国白宫宣布，将在威斯康星州投资100亿美元。港府遣返台湾访问工学员，立委表示显示中共渗透台湾，情搜无孔不入。台北市无人小巴将在凌晨市营运，柯文哲说民众看到不要紧张。更详细新闻内容，请锁定新唐人亚太晚间8点新闻。